我一直很好奇火车转弯的原理，没方向盘却能转弯的原因在哪里？火车进车时不脱轨又有什么秘密？答案就藏在车轮和铁轨的配合里。火车的车轮并不是常见的圆柱体，而是内侧粗外侧细的锥形体设计。行驶时会受到两边向内的作用力，这种造型才能够稳住行车的轨迹。当车轮从轨道的中间往左边偏离，左边作用力会变大，推着车轮会移。再加上车轮内侧还有个圆来保底，双重保障让车轨的风险降到最低。火车转弯时车轮会遇到超速问题，两边的车轮行驶的路程明显不一。如果车轮是圆柱体就会卡在原地，锥形的车轮刚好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右转时离心力会让车轮向右偏移，这会让油轮与铁轨接触的圈子变大。同样转速下油轮就能多跑一些距离，不用超速机也能顺利转弯，真了不起。那火车变轨又是什么样的原理？这就不得不提到轨道精妙的设计。轨道中间两条能移动的叫做键轨，通过切换键轨就能改变路径超便利。但是交汇点却有一个致命的缺陷，车轮经过这里会同时冲击两条轨线，这会让火车发生颠簸，从而导致侧翻。把交汇点分开就不会遇到任何阻拦，但这样又会有一个新的问题出现，轨道的连接处多了一个缺口空间，对于高速火车来说还是有些危险，所以需要延长键轨来把危险避免。但即使是这样，火车还是不够安全，变轨时车轮还是有可能错位侧翻，还需要在两侧位置加装个后轨缆。当火车变轨时，轮缘会被夹在中间，做完这些火车变轨时才能真正安全。